这就是中东迪克夜市。这夜市外观看起来倒是很好啊，一会儿我们到里边去看看。现在还没到点儿，现在还没来这么多人。这里边汇聚了全国各地的小吃啊。深海大鱿鱼，折腾一天还没吃饭呢，一会儿吃点好吃的。老成都冷串热串，1元1签。看起来很有食欲啊！是所有的都1块钱吗？是所有的都1块钱吗？1块钱1个签儿，那个差3签的就3个，差2签的。这个是差1个签的1块，差2签的就是2块。荤素搭配呀，看起来挺辣呀。这边还有一面子，特色烤猪尾巴，没吃过，尝一尝。不着急，慢慢烤。咱这个猪尾巴是提前那个煮熟的吗？对，回家先煮熟的。哦，现在还没开始上人呢。你到5、6点钟开始上人不？特意从吉林来的啊，就来这个大夜市看看有什么好吃的吗？天儿不好，看下雨了。我今天新湖新穿的啊，全是小尾巴，不是母尾巴，嘎嘎新。这玩意儿老香了，活肉。这尾巴出现油吗？这玩意儿中吃这玩意儿。对，这玩意儿中吃，喝酒当然好。这玩意儿特好。熬放猪尾。来点猪尾尝尝去。都新湖新穿的猪尾。别放太辣啊。一个4块。看起来太香了。猪尾巴呀，烤的是真心好吃啊！这一圈都是非常筋道的小肉皮，而里边带了一点点的小肥肉，一点还不腻。中间呢这一小块骨头呢，一圈都是肉，非常好吃。这个小肉特别的筋道。真心好吃。一圈都是小
小肉。这个多少有点咸了，稍微再淡一点就更好啊。一个人绝对能吃10串。那么一点小骨头了。味道超级好。